刚开始交往太太知道你会打呼吗？因为我们刚开始都没有一起住，然后我有时候都避免在他那边过夜。开始他都一直觉得说我是不是渣男，不想在他们家过夜，一直拒绝同居。对。但是其实我就觉得说，这样在一起的时候会想要给对方一个好的印象嘛，那就会觉得说，如果我打呼很大声，会不会让人家觉得印象不好？就很长一段时间都避免这件事。有因为打呼吵过架吗？不至于会吵架，但是会说，我真的不要再爱你了，对，情勒他。有时候睡觉睡一睡会有拳头飞过来，就是把我打醒了之后，然后他就继续睡。有试过什么方法改善打呼？我还蛮长一段时间戴耳塞，但很长就早上起来，那耳塞就会一边不见，然后常常在找那个耳塞。重点是耳塞掉了还没有睡好，因为他还在打呼。改善打呼后，太太心情如何？婚姻关系有变好？有吧？有。比较可以安心的睡觉，然后半夜就不会被吵醒，也会蛮在意他真的有好的睡眠品质，跟我自己也是。